好吗？这两个月过得还好吗？那个，我刚看大家出席率其实还不错啊，只不过好像每次都点了非常多人呢。可是我怎么现场看好像也没那么多人，大概有六分之一出席率不到一半。对，所以是在那个点名的时候有遇到什么问题吗？没办法排到队是不是？还是怎么？我看大家应该还蛮好签的。有没有缺？其中有没有什么东西？什么想法可以反映的？比如说你们的作业，你们觉得你们写那个作业，还顺利吗？你们找的一些资料啊，有没有遇到什么有趣的好玩的可以跟我分享的？我们台科齁，就是很安静的一群人，真的。其实也不是台科欸，我那天去大业大学评图，也是那些建筑系的学生也都是很安静。这学期很忙的同学举手，觉得自己的课业非常繁忙。哦，是哦，大几？大一？大一要修几个学分？模型课，公社的模型课。哦，要你做什么模型？精准的。啊，汽车，滑鼠。哦，我那天在公务人力发展中心，就是吴明修老师，你们知道吴明修老师在台大旁边有做一栋建筑设计，在台大体育馆的斜对面。然后我在那边经过温州街的时候，因为我有几个朋友在那边开店，所以我就去逛逛。然后走在路上就遇到一只滑鼠，好大只的滑鼠，在路中间。不会是你们做的吧？是哦，太扯了，我真的吓一跳。无限滑鼠，这我大概是1:100吧，超大只的。今天晚上我们邀请的是那个简学义建筑师，有没有人不认识他的？没听过他的举手。哦，这么多。哦，嗯，那下礼拜你们就更没听过了。嗯，那有听过潘季建筑师的举手？没听过的举手。哦，好。有听过黄生？没听过黄生远的举手。哦，好。嗯，你们最喜欢哪一个台湾的建筑师啊？有没有人自告奋勇？share 一下，加十分。啊，然后跟我分享一下为什么你们喜欢他。啊，啊，哦 ，Xrange， 张淑珍。嗯。为什么喜欢他？对环境的关心比较多一点，比较不是在做，单栋建筑物的表现而已。嗯，了解。所以其实大家的观念也慢慢的比较更全面一点了。
其实这门课安排在礼拜五晚上啊，其实我觉得也蛮好的，反正就是轻松了一门课，然后隔天就要放假，对不对？然后就可以休息一下。之前有推荐你们去大稻埕那边看一看，后来你们有去看一看吗？哎，你们知不知道今年是台北建成130周年？啊？不知道？其实我本来也不知道。我是台北人，但是我不知道台北有建成这回事。你看我们的那个教育真的是都是断代的非常严重。我小时候就是教我一些我没有去过的地方的地名，还有很多铁路，还有很多矿产，然后自己住的那个城市台北都没有做太多介绍，只介绍刘铭传啊、秋逢甲，对不对？刘铭传建铁路的嘛，对不对？其实台北以前是曾经是一个城池，你现在看到的北门、东门、南门、小南门，对不对？这都是现在留下来的城门。其实以前这些城门旁边都还有城墙。当初是1884年的时候，是刘铭传那个年代，他们开始把台北当做一个基地，想要开始建设这个地方。白话文是这样讲，简单的说，就是他想要建一个城池，然后来抵御外侮。然后这个城池那时候还有一个西门，哦，现在西门不见了，有没有？对啊，所以今年刚好适逢建成130周年，所以他们会做一个庆祝活动，也顺便透过这个庆祝活动，要让大家能够了解台北建成的历史，曾经有过这一段过去，只不过当初盖好之后呢，没10年就爆发甲午战争，然后台湾就被割据了，然后日本人进来之后，他们其实也没有要拆城门城墙的意思，之后再跟你们聊台北城。今天晚上呢，我们邀请到，刚刚我问大家，其实有些人，不认识建筑师，但是呢，我跟大家讲说，今天晚上我们邀请到的是大师级的人物。你们如果说，没有看过建筑师本人，你们应该有听过他的建筑设计，或者是你们都已经去过了，莺歌陶瓷博物馆有没有？有哈，台湾历史博物馆。如果说，你们有搭公车上学的话，你们应该曾经在建筑设计的公车候车亭等过车，就是那个深灰色的，然后单体式的那种街道家具式的，那个公车候车亭。我记得，我国中毕业的时候呢，我们的国中就被拆掉了，然后后来我们的国中原址就盖了新北市政府，
然后那个学校呢，后来迁到旁边去。然后我就看那个建筑的风格，就觉得应该是建筑师的设计吧。台北县的中山国中，建筑师，是你的作品吗？哦，对啊，我就觉得很像，所以今天特地来问一下。哇，我之前曾经办过几次展览，也邀请建筑师参与。那建筑师是那种非常追求完美的人，你知道我们的给参展人的参展费都很微薄，然后建筑师呢还有自掏腰包。有一次 Aki Rock 那个 Rock Box 现在还在仓库里面，我们只有提供30,000元，就建筑师自己花了10几万元做了一个超强的 Box， 这是天上掉下来的礼物，能够遇到这样的参展人真是求之不得。Anyway， 今天老师的题目是，建筑质问，质问建筑。那基本上呢，这个题目又是再是一个我没办法参透的题目，所以今天非常期待建筑师的演讲。好，那我们现在请各位同学热烈掌声来欢迎建筑师。各位同学晚安哈。那，钟老师跟我说，这个演讲不一定是建筑系的学生，我想要了解一下，我们在场是建筑背景的，是同学请举手。这么少，所以这个是一个通识教育咯，是不是 ？OK， 所以建筑系的学生少1/10而已哈。因为我想要了解一下，免得我用太专业的这个语言哈，各位也许会听不懂。那我想这个题目其实也很适合跨领域哈，或者所谓非建筑系的同学呢来了解哈。所以基本上这个题目就是对建筑的一个所谓质问，就是探讨它的本质性的一个问题。其实借着这个演讲，我自己也在思考，重新思考了哈，这个建筑的定义到底是什么？啊，那我们在这个西方啊，最早看到或听到或者有记录对于建筑的描述哈，其实就所谓在这个在建筑里面是很有名的一个基本的书哈，叫做《建筑实书》的哈。Ten Books on Architecture， 啊，是一个希腊的一个建筑师，很早了，在西元前将近150年左右哈，他这个写的这本书，他对建筑下的这样的一个定义啊，其实多少是像我们一般我们在描述所谓艺术美学呢，我们讲真善美的这样的一个关系哈。其实它最后衍生出来就是西方在讲这个美学的时候所讲的这个真善美。那在这个希腊文里面它是这样讲的，尤其它是在讲建筑，所以它讲的这三个这个要素，所以所谓坚固、实用还有优美。其中这个优美 Menestheus其实就是维纳斯了，最后在希腊文里面那个维纳斯的意思也就是美，所以真善跟美。那西方呢一直从以前呢一直到现在其实都是用一种比较科学理性的角度在描述这个外在的世界，那包括建筑也是如此，所以他们是用这样的角度在看建筑。所以不管是从刚刚看到这个图像，我们从西方的这个古典建筑一直到甚至现代的建筑，在右下角各位看到是这个巴黎的这个庞毕度艺术中心，可以说是在西方的现代主义呢这个理性主义的一个极致的一个表现。各位只要
知道这个庞毕度中心的话，它是把所有它的所谓建筑的功能性的这些元素呢，包括设备结构，都把它暴露在外，成为一个建筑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形式。其实这个就是在现代主义我们讲 form follow function， 所谓形随机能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理论，或者是这样的一种原则下面所发展的一个，可以说是一个最极致化的一个西方现代建筑的理性主义的一个呈现。但是相对于西方，我们东方的并不是用这样的一个角度在看我们的一个所谓存在或者是跟建筑的一个关系。在这边这句话应该同学都看过，就是在老子道德经里面所讲的，大家最熟悉的这句话，其中呢有一段他讲这个凿户有以为室，当其无有室之用。我们都知道老庄的哲学，它是相对于西方的这个形式外在的，他们是从一个内在的抽象的，相对于有形呢，它是从一个无形的所谓空无的一个观念来看待这个事情。同样的，比如说他在看建筑，我们刚刚看西方的建筑，他怎么样去描述一个建筑的要素，是看在还是他外在的一个关系的，但是东方的哲学下呢，他是用这样来看建筑，或者我们的存在的一个关系，他更注重的是那个相对于有形的无形的部分，也就是空的部分。我们在讲在老庄哲学里面讲的所谓空无关的这些关系了。所以同样的，它影响在建筑的，这个是我最近最喜欢的一个东方的一个建筑师，是印度的一个建筑师，他的事务所叫做在孟买，他叫 Mumbai Studio 的一个印度的建筑师。我们看到刚刚相对于西方的在现代主义下，或者是西方的这种理性主义下，他的一个建筑的呈现，相对在东方的这样的一种哲学观里头呢，它所表现的建筑是很不一样的。我想大家可能都很熟悉这个所谓安藤忠雄，各位看到这个是他在日本的一个很有名的叫水的教堂。那基督教教堂虽然是一个很西方的一个建筑，但是在这个东方的哲学下，它所表现的却是充满了东方的禅境，我们讲的。那回到刚刚讲的这个所谓西方的现代主义了，就说经过了这个现代主义的一个应该说是解构了，从古典建筑解构出来的这个所谓现代主义，其实距离现在已经将近这个100年了。那这个现代主义所影响下面的，还是刚刚所讲的这一个西方的一种这个理性主义下面的一些观点，包括刚刚所讲的所谓形随机能的这件事情，所以他们还是这样的描述这个建筑。虽然建筑的在其他的面向，在所谓形式去除了那个所谓装饰性啊或古典的这些所谓形式主义之外呢，但是他们还是局限在一个理性主义下面的一个观点，是这样来看待建筑的。那各位可能也不一定知道，就是在这个现代主义西方的现代主义下面最代表性的这个建筑师呢，就是在这边我所写的这一个科比义，科比义这个建筑师，他在这个新建筑的这本书里面，他曾经讲，也是到后来
非常有名的这个所谓形随机能的现代主义的一个所谓被称为教条的这一个最原始的一个说法了，所以科比意识他这样讲，他说建筑是一个生活的容器，建筑是一个居住的机器，所以我们还是看到他是从这个非常理性的这样角度来看待建筑的。下面这个案子在建筑里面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在现代建筑里面，它甚至被称为这个所谓现代主义的五原则了。我想钟老师应该知道，就现代主义的五原则是在这个科比义的这个萨夫瓦别墅呢，它借由这个设计，其实在探讨刚刚讲的从这个古典的西方的建筑，我刚刚讲解构哈。解构出来的一个新的样貌，慢慢我们会知道，就是说它是从一个形式的一个关系呢，除了刚刚讲的回溯到这个所谓现代主义跟这个抽象主义的关系呢，它去除了刚刚所讲的装饰性啊，或者形式主义的这一个比较是视觉性的关系之外，它也更重新的看待建筑跟这个环境的一个关系。所以我常常举这个科比义的萨夫瓦别墅的这个例子来讲这个建筑跟环境的关系，其实第一次是在科比义的这个建筑里头得到解放的。传统的这个建筑它的这个所谓建筑的边界线，就是我们的一个建筑的一个跟环境的一个界面呢，是非常封闭的。除了封闭以外，它是非常绝对的一个内外的一个关系。但是科比义借着这个萨夫瓦别墅的一个宣示呢，或者我们讲结构，他认为建筑跟环境的关系应该是多面向的，是互相渗透的。这个案子最特别的是它一个抬高的一个关系，建筑甚至于是非常二次元的很装饰性的一个所谓平面的东西，那除了它回到所谓三度空间的一个三次元的关系之外，它当然在这个现代主义里头所探讨的这个包括四度空间跟这个时间的一个关系，也是视觉艺术在现代主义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探讨的一个发现。那所以在形式上也产生了很大的一个影响。讲简单的就是在一个所谓超越二度空间、三度空间来到四度空间的所谓同时性以及重叠性的一个问题。那形式借由这个重叠的关系呢，产生了更复杂的一种层次的一个关系。所以在科比义的这个建筑里头，他指出了现代主义或者是说实验的现代主义的几个重要的一个面向。那刚刚讲了一半，就其中有一个很重要是说跟环境的关系互相渗透的。这个互相渗透很重要一点，在萨夫瓦别墅它是刚刚讲底层的一个挑空，也就是传统从传统建筑的不管是从二次元三次元的这个所谓立面或者是一个立体的关系，它更解放了建筑的第六个面，就是第五跟第六个面。建筑我们都知道它有四个面，但是我们往往忽略了它的第五个面跟第六个面。第五个面就是这个底层的一个渗透的关系，它跟环境的互相介入的一个关系。第六个面是所谓屋顶花园，在当时讲的是比较特别，但是在现在其实是很普通的一件事情，就是建筑物的屋顶它不再只是一个屋顶而已，它是一个人可以救济的一个地方。所以在萨夫瓦这个别墅里头，其实它实验了在现代建筑里面所探讨的这一个建筑它的一个本质性的关系，尤其是它跟环境的一个面向的关系，
这边我稍微讲比较多了一点啊。那同样的，刚刚讲这个行随机能的这样的一个观念呢，啊，当然也影响了。刚刚已经讲过了，这个像在庞毕度中心的这一个建筑啊，它怎么样？当时他们认为说，建筑的形式去除了那个所谓刚刚讲的装饰性之外，一个建筑所谓的自明性啊，它建筑自己的一个表现呢，是从它自己的内在它的功能啊所显现出来的啊，这也就是所谓讲形随机能的这样的一个关系的哈。但是在左边中间我们看到的这个案子，同样的啊，也是一个机能性的表现啊，但是相对于这一个庞毕度中心，它就相对的啊比较没有像机械主义的那么样的一种所谓粗犷啊，它是多了一些人文的气质在里头啊，这个是等一下我们会谈到很多的这个。除了科比义之外，在西方的现代主义建筑里头非常重要的这个美国的建筑师这个卢康啊，中间这个案子是卢康他的成名之作了啊，是在宾州的这个理查实验中心啊，他因为是一个实验中心，其实就是一个生物的实验室啊，所以他也充满了所谓的这些相关的设备啦啊，跟这个啊，它的功能的一个，刚刚讲的很在机械或者很理性上面所需要去做到，或者是说在建筑来表现的东西。各位看到这些 tower 哈，其实里面就是像庞毕度中心的这些管道哈，它是隐藏在这一个它的这一个垂直性的这些管道空间里头。但是除了刚刚讲的非常理性的这样的一种描述之外，其实科比义也讲过很多感性的话。其实基本上科比义虽然是揭示了刚刚讲现代主义的这个所谓形随机能，这样有一个西方的理性基础所带出来的这个现代主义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影响之外，其实基本上科比义他是非常浪漫主义的，所以他也曾经讲过这样的话，他说建筑是量体，在这个阳光下精巧正确与壮丽的荧幕戏，建筑其实就像一个艺术或者像一个雕塑一样，其实除了刚刚在讲的它的一个功能啊，它的一个理性的面向之外，其实还是很重要的，有这些感性的一面啊。那科比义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建筑也是在印度啊，在印度这个香提格的这一个所谓国会中心的啊，那这几个建筑更充分的表现刚刚讲的哈，科比除了理性主义以外，他的这个浪漫的一个面向哈，建筑物就像这个艺术雕塑一样啊，他所讲的在阳光下啊，借由这个光影的变化所呈现的这个关系哈。从这里，当然我们也延伸去谈到这个建筑跟音乐的关系哈。相对于音乐的这个声音呢，其实光就是建筑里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了。音乐透过声音来表现，其实建筑就是透过光在表现的，一个光影的变化的一个关系。那刚刚谈到就是美国的建筑师卢康啊，卢康是我个人到目前为止看到在西方的建筑师里头啊，或西方的这些相关的不管是哲学或理论啊，是最接近于我们刚一开始在讲的相对的一个
东方性的一个关系，所以虽然是这个卢康他也是深受这个所谓西方现代主义的影响，但是其实他的内在更充满了东方性的这些精神。讲东方性并不是说这个我们一般在讲地理的这个东方或西方，而是在一个精神面或心里面的一个所谓东西方的一个关系，就是比较东方性的这些刚刚讲的，就好像我们在谈这个老庄哲学所在探讨的一些更抽象的空无性的这些关系。所以相对于刚刚我们所看到的，就好像科比义他是怎么样在形容这个所谓西方的现代建筑，卢康却是这样讲的，他说建筑存在于这个静谧与光明之间的门槛之处，在英文他是讲 silence 跟 light， 就我们刚刚讲的光还有相对的这个所谓静谧 silence。 他说静谧是代表一个非可度量的事物，是无光无暗的存在之域，而光明呢是代表可量度的事物，是实体的一种表现，是出于自然律的一种意志的表现。其实这一段话也很接近这个老庄哲学在讲的这个空跟无的关系，或者是他讲的色跟空的关系，也就是抽象的或者内在的这个所谓存在之欲的，这个卢康所讲的这一个存在性呢，借由一个物质性的就是可量度的，然后最后借由这个光的一种表现，也就是说这边讲的实体的表现，出于自然律的意志的表现，就是这种内在的那种存在性呢，它怎么样借由这个实体的关系来呈现。所以他说伟大的建筑是始于非可度量的一种领悟，但是还是透过可量度的可度量的工具来建造。最重要的是说建造完成之后，他又带领我们回到当初非可度量的这个领悟当中。所以重要的还是回到这个非可度量的这个所谓领域，或者所谓精神性，或者刚刚我们讲的存在性的这个关系。也就是建筑最终呢还是为了一个存在性的一个体现，可以这样讲，怎么样借由建筑把内在的一个所谓精神性或者所谓存在性的这个关系来呈现出来。这个是卢康所讲的，但是卢康也不是讲的那么抽象而已，从这个地方我们也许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更知道他所讲的这些关系。他说建筑屹立在我们跟世界之间，它是人类在这个世界地位的一个写照，也就是建筑其实就是具体的人类社会的一个所谓具体化，在后面他讲的更好，我们把它念下去。他说具体的把一种精神上的一种觉醒来带进人类的文化里头，透过建筑，透过建筑以及诗的呈现，个人的一种心灵是对绝对性的存在所做的最深入而最持续的一种探索。所以建筑不只是我们一般所理解的建筑而已，它有它的一个所谓内在本质的一个关系。他甚至讲了这句话已经非常接近东方的一种所谓禅学的一种思想。他说建筑无相，当然这是中文翻译他英文的话，
真正是怎么讲，我还没有去查哈。他说建筑无相，其实无相是一个东方禅宗的用语啊。他说建筑无相，建筑纯有啊。这个纯有当然不是指这个所谓形式的纯有哈，而是我们在讲的存在性、本质的存在性的一种纯有哈。所以他说建筑无相，建筑纯有，也就是建筑除了它的一个形式面之外，我们所感受到我们看不见的那一个抽象的内在呢，其实是更重要的哈，它才是建筑的一个本质的哈。刚刚讲，所以他说建筑是我们的意识的模型。为什么说意识的模型呢？也就是我们刚刚一直在讲的，是一种我们内在精神的一种具体化哈，也就是所谓我们的一种社会的一种物理的呈现哈。其实后面我们会讲啊，他说建筑是我们在天跟地之间的一种适应啊，是我们使彼此之间互动的一个模式啊，借由建筑，也是我们的机构哈的物理呈现。也就是我们是怎么样的一种文化社会，甚至于是经济与政治啊，是我们所存在的生活的一个关系，其实我们就怎么样呈现了我们的这个建筑，或者是我们的都市、我们的环境的一个有形的一个关系的啊。所以他最后他这样讲，他说每一个文化的建筑是这个文化在这个世界的模型啊，是这个文化世界的模型啊，就是具体化，就是刚刚讲这个文化世界的一个具体化。好，我们也常讲说相由心生啊，也就是这个意思啊，其实是一个内在人的内在影响到了我们的一个我们自己的啊个人的样貌啊。那同样的社会文化也更影响了一个民族、一个社会哈，它的一个建筑或者它都市的一个外在的一个形式了哈。所以他说，它不是世界的外形，而是内在的形啊，也就是刚刚讲，更重要的是那个内在的关系产生的这个外在的一个形式了哈。曾经有人讲说，我们所存在的这个都市环境，就是集体哈，他讲集体心灵的显象。除了个人的这个心灵之外，哈，我们有一种集体的心灵啊，也就是心理学家这个心理哲学家荣格他所讲的。集体无意识哈，或者是集体的内在性的这个问题，所以这集体的一个，刚刚讲，集体的心灵、集体的精神哈，自然形塑了我们的外在的世界，建筑也是一样啊。但是卢康也不是那么样的一个所谓刚刚讲形而上，虽然是形而上，但是他也不是所谓只存在一种好像理想的乌托邦一样。他说建筑意味着不断的和此刻的真实世界来相关联，以当时的情况，也就是某特定的房子的用途或材料，借此回溯至永恒了哈，还是贴近于一个真实的世界，但是怎么样去连接到刚刚讲的这一个所谓存在性、本质性啊，以及人类的精神的这个啊所谓永恒性的问题啊，借此
来回溯到永恒性的这个关系，把新的这种领悟带到现实的存在，因而丰富了我们这个世界。这个是陆康所讲的。各位在这个图像上看到的是陆康在印度，在印度盖的一个国会山庄的样子的一个案子。所以陆康说建筑是 old， 这是陆康所讲的 old， 在中文的书里面其实就把它翻成道，他说建筑就是 old， 建筑就是道，建筑就是一种存在。我们都知道道其实就是老庄在讲的这一个不可捉摸的一种存在的一个关系的。所以陆康说建筑是 old， 是道，是一种存在。我的领悟是最后这一句话，我说建筑是人类所创造的一个平行于宇宙的秩序。谈到这个平行于宇宙的秩序，我们就不可不对这一个自然的本质做一点粗略的一个了解。各位所看到的这个图像是在一本书叫做 Power of Ten， 十的平方的这个 Power 的这样的一本书里头，其实它借由这一个摄影或者是一些这个显微的图像，甚至是宇宙的这个太空的摄影或者有一些是只是一个想象的图像，来描述这个极大到极小的一个存在的关系。我们都知道现代物理它借由目前所能够去探索的这些工具呢，极尽它的能力呢，能够要去了解这个自然是怎么样构成的。刚刚讲西方的这个理性主义的最极致的当然是建构在它的一个科学的一个探讨上，或者所谓科学的哲学上面。但是借由这一个所谓现代物理的一个探讨，我们都知道相对于刚刚所讲的在建筑里面的这个现代主义，同样的在科学的一个这个所谓革命的或者也可以讲科学的现代主义的，其实是从牛顿物理之后了。牛顿物理之后，我们都知道经过了爱因斯坦的相对论，还有所谓的这个量子理论，他们在探讨的就是整个我们这个存在的自然的世界。虽然西方的这些科学家哲学家是从这个刚刚讲的理性的基础的好奇，想要去了解这个外在的世界，但是最后他们所探索到的却让他们的哲学或价值观回到了跟东方性的一个关系。也就是借由这一个科学的探讨，他们反而去解构了他们的物质的世界。我们都知道科学的理性主义呢是建构在这个物质性上面的，但是当科学越去了解这一个我们存在的一个关系，他们想要借由物质去探索到这一个我们构成的一个最基本的关系的时候，他们发现了能量的世界。最近我们都来讲核能啊，核能那么小的一点点的物质的就能够转换成那么大的一种能量的关系了。爱因斯坦当然也讲这个所谓这个物质不灭定律的，就是 E 等于 MC 的平方，就是在讲这个物质跟能量的关系。
其实不只是说互相转换而已，而是整个所谓刚刚讲的，从这个微观物理他们所在探讨的这个物质的最终极的一个构成，却发现也许真正的物质并不存在，所有的存在只是一种抽象的能量的关系而已了。这件事情基本上对西方的理性主义带来很大的一个影响。那除了这个之外，各位可能也听过所谓混沌理论，混沌理论。所以混沌理论最早是从气候学开始，各位都听过所谓蝴蝶效应，也就是一个蝴蝶的所谓拍翅展翅就会影响到了这个远距的这个气候的关系，当时是这么讲，其实只是一个形容，它是在讲整体的我们所谓的这个存在的世界呢，其实是整体性的相关联的。所以从近代科学的这两个发现呢，刚刚讲对这个西方的这个哲学了产生了很大的影响，也就是刚刚讲的他们本来所最根本的一个所谓基础，也就是物质的世界，在物理的探索里头却崩解了，就他们发现整个物质的世界也许不是由所谓他们我们所一般认知的物质所构成的，而是一个更抽象的东西。另外一个就是从西方的一种比较解剖学的一种所谓二元对立的一个关系，去分解这些个别的一种物质的存在，来探索跟建构这个世界，其实是没有办法去得到一个真正的全貌的。也就是最后他们发现，就好像刚刚我们在讲的混沌理论里面所讲的，其实就在讲这一个自然的一个一体性的一个存在的关系。所以这两个观点刚刚讲，从虽然是从理性主义开始，但是根本的却颠覆了这一个所谓理性主义的一个基础。这个图像其实是在混沌理论里面所讲的一个他们称为这个，对不起我忘了，他这个表示好像叫罗伦兹曲线还是什么之类的，其实他是在讲一个在三度空间所存在的一个物质在四度空间里面的一个变化的过程。虽然它有一个好像有一个秩序性的一个轨迹，但是它却永远都不会重复的，永远都不会重复。其实自然存在的关系也就是如此，虽然我们看到的是一个隐然有秩序的一个世界，其实我们也发现它为什么整个一个我们所存在的这一个这个自然外在的世界呢，是这么样的一种丰富跟多元，虽然它也许只建构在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秩序里头，但是这个秩序的无穷的变化或者是它的一种就好像刚刚在讲混沌理论的气候学一样，气候也是一样，气候都是建构在一种物理的关系上，物理或化学的，但是却是那么样的复杂，看似有轨迹可循，但是却是那么复杂而不可捉摸了，但是背后却隐藏的一个非常明显的秩序在里头，非常复杂，不能说明显，非常复杂的秩序在里头。所以回过头来还是在讲 order 道以及存在，或者所谓平行于宇宙的秩序。那为什么要谈这些呢？其
实也不只是建筑啊，所有的，包括我们人类的自己的一种思维的模式，哦，刚刚讲哲学也好，或者是科学，或者任何的一种观念啊，当然具体的表现在各种的，不管是学科也好，或者是我们今天在讲的建筑，其实都产生了很大的影响啊。其实各位应该也都知道，从这个历史的角度，我们看到这个各种所谓刚刚我们在讲这个通识，也就是说跨领域的或者不同领域之间的一种相互的一种影响，其实都是建构在我们人类对于这一个所谓真实，透过科学当然是在探讨一个真实更具体的形而下的一个真实，但在形而上的部分，在抽象的部分，透过哲学，透过各种的观念，我们在探讨的也是我们一种存在的一个关系，我们对真实的一个好奇。但是这一些的探讨让我们解构了我们以前的一种在经验或习惯里面所认识的世界，透过我们对真实的了解，尤其是自然，因为本来从西方的理性主义，从科学的角度，是最能够去支持一种所谓的一个理性的基础的，但是刚刚也讲，透过这个大家最所谓平以为信的这个科学，到最后却被解构了，就是说科学对于真实的一个了解呢，越来越接近我们刚刚讲的东方性，甚至于是形而上的一个关系。但是我们人类啊，借由我们一种简化的一种思维啊，因为我们人透过我们的一种，不管是刚刚讲的理性的一种。思维或者是所谓的运作的模式呢，其实是跟自然可能背道而驰的。刚刚在讲说自然其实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种秩序的关系的，但是人类的经验或者我们刚刚在讲的甚至建构在一种所谓理性的关系上，却是一种非常简单的秩序啊。但是自然的秩序或自然的真实的存在啊，却不是如此啊，它要更丰富的太多了啊。所以我们不能用我们一种简化的一种惯性的理性的模式来理解或者甚至于表现这个自然啊，或者是我们的创作，包括在各个面向其实都有关系。所以从这个图像我还是要来重新强调，就是刚刚讲的西方的从一种解剖性的一种个别的一种所谓分析性的理解我们这个外在世界的关系，跟相对于东方性的从一种直观的直觉的它的背景呢，其实就是刚刚讲的一种对这个整体性的一种掌握了，其实是相对照的。我们都知道其实就跟我们最接近的我们自己的身体就好了，我们的身体不只是我们所看得到的这一个所谓构造或者是所谓我们的神经网络而已，各位应该都很知道这个人体里面存在的这个所谓透过这个气，所谓气场还有穴道它所走的一个路径呢，
其实不是西方医学传统所从刚刚讲解剖学里头所理解的这个我们身体的构造。同样的，我们这个身体的一种运作，当然也不只是建构在比如说刚刚讲的西方的这个理性主义解剖学下面所理解的这些关系而已，所以才有所谓东方的这个所谓中医哈所在探讨的这些关系，这些都是具体存在在我们的，刚刚也讲哈，其实是就在我们的身体里头的事情，每天在发生，但是我们都忽略了，我们都不知道，除了有形以外，我们所存在的一种无形的在运作的一个真实的一个关系。所以西方还是从一种比较形式的角度去看待这个世界，或者从一个外在的世界来看，但是东方性的就是刚刚讲，它比较从内在的，从一个精神面的，从一个抽象性的一个关系来理解。这边有两组对照的文字，各位可以看一下，也许就更理解我刚刚在讲的这个事情。它不只是跟我们做创作跟设计有关，其实跟我们刚刚在讲我们平常所存在的我们的一种认识这个世界，或者是我们怎么去观察这个世界，理解这个世界是有关的啊。那很多是建构在刚刚所讲的这个西方的这个理性科学下面所发现到的事情啊，但是相对的，它的一个另外的一个面向，也就是我们在讲的比较趋近于东方性的这些相对的关系啊，就像我们很快的从上面给它看下来啊，就像在数学里面的这个所谓集合啊跟无限的一个关系。集合是一个还是一个个体的一个累积的关系，但是无限是一个更抽象的啊更广域的一个涵盖的一个关系啊。相对于我们讲有跟无的关系，心跟物的关系，或者阴跟阳的关系啊，实跟空的关系，西方东方的关系，存在性跟空无性的关系，凸性的跟凹性的关系，具体性的跟抽象性的关系，被定义的，在人为世界被定义的关系，或者在自然的本质里面所存在的关系，逻辑的关系，逻辑推演的关系，或者是直观的关系，质量的，相对能量。在科学里面还有重力场跟电磁场的关系，科学里面所讲的粒子性跟波动性的关系，或者比较接近建筑的我们讲空间性跟时间性的关系，刚刚也在讲啊，或者综合的讲，也就是分别的关系跟一元性的整体性的关系。所以我们假如不对这个所谓同时存在的这当然也是比较简化了被二分的这一个我们观察这个世界或者是我们存在的这个关系的话，我们其实并不是真的去了解这个真实的世界啊。那刚刚也讲，就是不管是我们从事于创作也好，当然建筑的设计也是其中的一部分，或者是任何的领域。各种艺术的创作当然也是如此，但是我相信在我们所能够接触到的各个面向的事情，其实都跟这些有关，因为它就是我们刚刚在讲的存在于这个自然的一个关系，或者我们人类怎么样去
理解这个所谓真实或外在世界的一种角度了哈。简单的分类哈，其实也有人把左边的其实就刚好是我们所谓左脑的世界，右边的这些观念或这些的一种关系，其实就比较偏向我们右脑的世界。当然，现代的所谓脑科学、脑医学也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对我们脑的理解其实还是非常的薄弱的，还非常的少的哈。甚至有人说，我们平常人类一直到现在以来的历史，其实我们人类运用我们的大脑，其实可能用不到它的万分之一，甚至亿分之一而已。也就是说，人脑所存在的那一个它的一个潜能呢，其实是还没有被我们发现，没有被我们应用的。除了科学家透过接近一种理性的思维之外，刚刚也谈到这个直观啊的这一个所谓这个去认知这个外在的一种方式了哈。各位当然也都听过，在宗教或者心灵学里头的那个，比如说禅宗啊，他们讲的禅定啊，或者他们打禅所希望去进入到的世界，其实也就是如此了。甚至吸大麻也是了哈，这个好像不能录音，在大学没有被禁止哈，不知道。就是说，当然那个是。就是因为它会去解构你的某一些脑运作的构造的关系。那讲这些哈，各位也许觉得说好像没有关系，但是我一再强调说，这些是不管是我们观察，或者我们去解释，甚至我们去诠释，我们去这个我们从事于创作的时候，其实。就是看你是站在刚刚讲的这一个左右的光谱的哪一个位置来看待这些事情，其实都是有关系的。那重要的是我们必须要解构我们自己的一种习惯跟经验。假如我们真的是对真实的世界抱存的一种无限的好奇，要去探讨，要去掌握这一个真实的话，尤其是所谓我们刚刚讲的创作，当然更是如此哈，或者是说科学当然也是哈，科学它就是要去探讨这个真实的存在的关系了哈。那透过这个所谓创作，其实也是在探讨这个人类的一个刚刚讲的这个存在性的关系，以及这一个内在的真实的一个关系。所以有了这些背景，我们再 回过来谈，也许等一下还有机会我们会去进一步解释跟刚刚的关系。那其实建筑本来是非常简单的，所以这边我在讲说建筑其实就是人跟自然的一种界面。它本来是一个非常自然的事情，包括我们人类的原始的世界也许更接近于这些动物，他们怎么样去运用这个自然去构筑适合他们生存的一个跟外在的自然界的一个关系。当然这之间当然也有所谓彼此，就是动物之间的所谓物竞天择的关系。但是更重要的是这个自然的关系本来就存在于这些动物的一个本能里头的。所以我们看这个越是原始的建筑也许更接近于这一个刚刚讲的这样的一种原来的面貌。
像这个游牧民族在这个自然的环境里头迁移，还有尤其在这些东方性的建筑，像日本的这个庭园建筑，是怎么样竭尽于他的所能要去重新的去亲近这个自然的关系。但是经过人类的这种社会的变迁，就不只是人跟自然的关系，更多是人跟人之间的一种怎么讲呢？刚刚讲的说，虽然说物竞天择，就说人跟人之间的一种争夺了，这样的一种关系，却让这个人类或者他的建筑更脱离这个跟自然的关系，而把自己给封闭了起来。当然不是说西方的建筑就是如此了，东方也是也有这样的关系。那西方的建筑师里头也是有很多呢是在追求这个自然主义的，像我们这边看到是莱特，各位非建筑系的学生也许都听过，美国另外一个建筑师莱特，他很有名的建筑就是飞瀑山庄，这个水瀑山庄，这个飞瀑山庄呢也是一样，它是建构在一个这个瀑布上面的。那其实我们都知道这个莱特是非常讲究这个自然主义的，所以他是在西方现代主义之后呢，应该说是最早在谈论所谓有机建筑，有机建筑跟这个所谓自然主义的。他受这个东方的这个尤其是日本的建筑的影响，是也有这个历史是这么样讲的。那同样的，在现代主义另外一个大师叫做 Miss Van der Rohe， 他所做的所谓玻璃屋，他那个这个也是一个所谓在现代主义的所谓纯粹跟绝对的极限主义里面的一个表现，就是把建筑降低到一个最简单的元素，还是回到借由这个玻璃屋呢是跟自然的一个关系。另外在西方现代主义的这个刚刚讲纯粹与绝对的这样的一种观念下，到目前唯一还最坚持的一个建筑师就是 Richard Meier。 Richard Meier 他非建筑系的也许比较不是非常了解，他当时在现代主义这个中期呢是有一个很有名的，他们称为这个白派建筑，是在这个 也就是在抽象主义的这一个刚刚讲的一种纯粹性跟这个绝对性的一个观念下，他甚至把颜色都丢掉，所以用这个白色来这个作为这个建筑的一个背景。他的很多建筑也都是在这个自然的环境里头，曾经有人就在批评说他这样是不是一个反自然主义的，但是他却说其实透过他的建筑，透过刚刚在讲的这些所谓理性主义或者是西方在抽象主义现代性里头呢，他们所在追求的是一种相对应于这个自然的一种秩序。所以他曾经也讲过，他说他在创造的是一种所谓人为性的自然。所以我举这些例子，除了在强调西方性跟东方性的关系之外，除了特别强调这个比较
长期被我们忽略的这个刚刚讲的右脑的思考啊，比较所谓东方性的这些关系之外啊，这些不管是西方或东方的建筑师啊，其实隐隐然的啊，都是朝向一个刚刚在讲的这一个朝向跟这个，因为透过这个对于真实的真实性的这个无限的追求啊，其实都在追寻一种跟自然的关系，不管是我们刚刚讲的比较从一个有机主义或者在形式上的一个自然主义去做啊，或者是甚至于我刚刚这边举的 Richard Meier， 他从一种非常抽象的一种人类的一种另外的，我刚刚讲平行于自然的这样的一个秩序，其实它是也等同于一种自然的关系了，也就是他所讲的人为的自然，所以这也就是我们在讲的本质了，本质的东西到底是什么，尤其是在相对于自然的关系之外，所谓人类我们所理解的真实的本质到底是什么。那刚刚讲的这一些背景啊，接下来我们很快的，我借由我的一些设计啊，也来试着哈，跟各位来谈谈，也许是刚刚也有讲到的一些面向的关系。相对于这一个刚刚这个柯比义所说的哈，建筑是生活的机器的哈。我更进一步的讲，我说建筑是心灵的容器，是个人的一种存在性的一个关系，是我们身心还有灵的一个居所，所以不只是照顾到刚刚讲的一种比较理性的功能面，所谓生活的机器生活的容器之外，我们还要更去照顾到一个抽象的心灵的一个关系。在1986年，这是我第一个建筑，第一个设计的建筑，在我32岁的时候，各位可以很快的心算我现在几岁，1986年我32岁做的第一个作品，这个作品是我第一次开始来探讨这一个所谓东方的老庄哲学啊的开始啊。那因为要做这个案子，我必须要去理解一些所谓我们东方的这个佛教的思想啊。因为这个案子的这个中心啊，有一个佛堂，要做一个佛堂啊。那这个案子其实是我家里的一个房子最早，那我父亲希望把它当作一个主厝，也就是传统我们的这个主厝来做，所以难免的它跟我们传统建筑的这个所谓以佛教为中心的这个关系，所以我们讲的三合院还有这一个刚刚讲这个佛堂作为一个住宅的中心呢，这样的一种形式。那当时其实我们在受这个西方的教育下面呢，其实我们对东方的这些理解是非常少的，包括我们自己的历史跟传统建筑。那因为要做这个案，我也才开始就是去真的去了解一些我们这个所谓佛教文化的一个关系。但是当我开始进入了到了这个领域的时候，我第一个接触的在讲这个佛教的本质的关系呢，就让我慢慢进入到这个所谓这个禅学的这些相关的领域啊。进一步也透过禅学，我更进一步了解，就是说其实佛教当然是从这个印度传到中国啊，然后传到这个东方的，包括日本、台
湾等等。那他同时呢，受到我们中国的传统文化的影响，也就是儒家文化哈，还有这个老庄文化哈。但是各位都知道，儒家文化其实是比较显学的，老庄文化是比较隐藏的哈。那因为这个儒家文化是比较所谓社会性的哈，老庄文化其实是比较在探讨一个抽象的心灵的一个存在的关系了哈。那所以同样的，佛教进入了台湾以后，不进入到这个中国大陆之后呢，其实也被这两个文化所影响哈，也就是儒家的佛教跟老庄的佛教。儒家的佛教其实就是我们一般讲的这个小乘佛教啊，或者一般的比较通俗化的这个佛教。那老庄的佛教其实就是禅宗了哈。那藉由这一个机缘呢哈，也让我开始探讨，包括刚刚在讲的这一个所谓比较形而下跟形而上的一个关系，以及所谓空无性的哈，就是这个老庄所在讲的这个空无性的关系。所以这个建筑在当时呢，各位可能不太知道哈，就我在建筑甚至在其他的哲学领域也有在讲，就是后现代主义的哈。那在这个这个现代建筑的这个过程啊，也有这个所谓后现代主义的这样的一个阶段。那当时在台湾呢，也刚好在流行所谓后现代主义的风格哈。在建筑里头，所谓后现代主义哈，就是用一种所谓，但它是后现代主义是相对于现代主义的一个反叛哈。所以它从刚刚所讲的这个现代主义的抽象性呢，他们又想要走回到一种能够被比较一般人所理解的哈，其实也就是所谓普普艺术，所影响的这样的一个观念哈，就是说所谓的艺术的语言，或者是所谓建筑的语言，能不能被一般的人所理解，而不是一种抽象性的一种关系的哈。虽然我个人并不这么认为哈，就是说其实这个现代主义在探讨的这些，包括现代艺术所探讨的抽象性，其实就是在讲本质性的关系，是在透过一种自然的语言，而不是人类的这种语言系统或者经验历史所这个建构的这个关系而已。所以它是其实它的深度跟广度呢，跟它的领域呢是更大的，而不只是局限在一种所谓人类经验所能够相交换的、相经验的这些符号而已。那当时这一个建筑也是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我基本上是不希望是回到这个所谓后现代主义的这种所谓写实符号的一个关系。所以在这个建筑里头，虽然是有要求被这个需要去满足这个刚刚讲传统建筑的一些关系呢，但是我还是用一个比较抽象性的关系来做哈。最重要的还是在，其实最重要除了这些形式的关系，最重要要追求的还是一个在刚刚讲的精神性上面的一个空性的一个关系了哈。怎么样借由一个非符号性的一个空间的语言呢？而是一个整体性的，刚也跟我们刚才讲的一种直观是有关的，就是整体的一种空间的氛围的一种刚刚讲的一个所谓空无性，它所能够呈现的一个在空间经验或者在精神面上更丰富的一个关系。所以不只是一个形式的符号，而是有更多的这些刚才讲的隐藏在里面的一些这些关系。
同时在那个时期呢，我也做了这个成品的第一个店哈、啊。这个成品中山店是成品的第一个店，当时啊，因为是他的第一个店，所以我们也等于就是需要去帮成品找到一个在空间或建筑的语汇上所能够去传达的他的一个所谓企业文化哈、啊，或者是隐藏在里头的所谓他的价值观了哈、啊。那当时。也是在台湾的一种物质文化啊，当时我们称为这个泡沫，就是台湾的那个阶段的一个泡沫经济的一个状态哈。那同时，有一种要怎么讲呢？就是社会精神文化面的一个比较匮乏的一个状态啊，因为相对于当时台湾的经济的一个走到一个所谓经济高峰泡沫化。的同时呢，啊，他当时的一种存在的一种文化现象，哈、啊，那当成品是在这个背景下，在差不多1988年左右，哈、啊，他成立的，那这个1988年、89年的时候，啊，是台湾的社会文化背景是这个样子，那当时我们也是在想，啊，怎么样用一种比较素朴性的啊，来相对于刚刚所讲的台湾当时所泛滥的一种物质性的一种文化，啊，同样的还是在刚刚讲的一个受这个老庄的这个所谓空无性的这个影响下面哈、啊，当时其实台湾也还是在刚刚讲的这个所谓现代主义的啊不是现代主义后现代主义的影响下，啊，所以这个建筑虽然很简单，但是它在台湾当时。引起一些关注哈，主要就是因为这个案子等于是把台湾那当时的一个建筑的现象，又重新拉回到对现代主义的一个思考啊，也就是说建筑一个非常本质性的一个比较终极的一个探讨的一个关系哈，这个是一个老建筑去改建的。简单讲就是我们现在讲拉皮了，那这个拉皮其实虽然是在这个接近于可能不到这个二三十公分的这个皮层的一个设计，但是我刚刚前一个例子我比较没有讲的，就是跟我们在讲现代主义的这个最开始的时候，这个其实是曾经也有一个面向是受到摄影的这个发明的一个影响啊，当时在100多年前，这个摄影开始发明之后，其实影响了几个事情啊，因为摄影让第一，当然是让这个绘画艺术呢重新去思考绘画，因为绘画以前是记录哈，录像记录是它的一个主要的功能啊，但是有了摄影之后，让这些艺术家哈。重新去思考这个到底绘画艺术的本质到底是什么，所以才有抽象艺术的产生了。那同时呢，就是刚刚讲录像摄影的这个当时技术的一个发现呢，发明呢，它所呈现的视觉的经验呢，让本来固着在一个所谓二度空间跟三度空间的视觉艺术呢，发现到了这个四度空间以上的这个层次的领域了哈，的一个关系，所以在现代主义，各位可能假如有去探讨的话，啊，比如说在现代绘画的这个，在毕卡索在现代主义初期呢，他们在实验的立体派的这个所谓这个绘画的这个观念呢，其实就是在实验刚刚讲的这个四度空间。就是时间的推移哈，就是本来，绘画只是在二次元的平面上去记录片刻的这个所谓三次元的这个视觉经验哈，但是慢慢的他们在实验，就是怎么样在二次元的平面，甚至于在立体的雕塑里面，他们要去同时表现这个四次元以上的空间的一个存在关系了哈，
那这样的一个视觉经验，其实影响到，其实刚刚就讲所谓重叠跟这个重复曝光啊、重叠啊，或者是同时性这个观念啊。这个同时性，其实各位可能不知道，其实跟刚刚我在讲这个科学是有关的啊，或者是说刚刚讲的混沌理论，他们在从西方的这个科学在探讨的一个所谓同时存在的一个整体性的关系，然后或者是荣格他们在探讨的所谓共识性的一个关系，就是一个整体性的一个存在。那一个小小的设计论谈这么多好像伟大的理论，那其实在这边包括 前一个作品其实多多少少都有在探讨这些关系啦，借由这个设计，包括就是在这个案子，各位从这个图像里头也许看不太清楚啊，但是其实它基本上是有点像刚刚我讲毕卡索的立体派，它的那个重叠的影像啊，在这边其实我重叠了两个三合院的平面啊，借由它不同楼层的一个实跟虚的一个交集跟不交集的一个关系呢，来产生这一个传统，我们刚刚在讲就是说这个边界这个边缘，在古典建筑其实它是非常清楚的，这个界限是非常明确的，但是慢慢它其实是被这个渗透的，它跟环境的关系是除了一个绝对的这个界限之外，慢慢这个界限是模糊的，这个在现代主义的建筑包括当代的建筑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所以在这些里头也多多少少在对这件事情在做反应。所以在这个这么简单的一个建筑的皮层里头，刚刚开玩笑讲就是因为它是一个老建筑的一个翻新，所以它只有大概这个皮层的30-40公分的设计，那我也怎么样借由这一个各位看到的它不同的这个重叠的关系，它的一个退缩，它的一个皮层的一个相互的一个构成，既有几个不同的材料来表达这一个它虽然在非常浅的一个面里头它的一个重叠层次的一个关系。不好意思，这边照片比较少，看不太清楚，从这一张各位也看到，就是说它其实 是被层叠的不同材料的两个面所构成的，这是它里面的空间。那同时这个是顺便给各位看了，这比较是最近的也稍微有一阵子的作品了，就是帮因为是也是帮成品做的，所以在这边顺便放出来。那这个是成品在几年前呢，他们本来是去争取的有一个 BOT 的案子，是在圆山这个台北市立美术馆的对面，那要盖一个新的这个所谓艺术中心的，那由成品要来 BOT 来经营的，当时是有拿到这个案子，但是后来成品就放弃了这个合约，所以这个案子就没有做。在这个现代就是在那个中山足球馆的外面花博的时候，不是盖了个馆啊，在同样的那个基地，那因为是这个案子是它同时有这个不同的，主要是现在这个民间跟政府一直在比较重视在做的所谓文创艺术了，还有数位艺术的一个这个领域的一个加入，所以在这个案子里头其实它有很多不同的形式，各位看到就是我把它像积木一样的堆叠起来，那每一个积木其实它就是一个不同的功能的一个内容，像数位刚刚讲数位媒体，还有它传统的书店啊还有文创商店啊，还有这一个传统的美术馆等等啊，还有表演厅那藉由不同的像积木一样的堆叠构成了这个建筑的形式。那另外我们刚刚一直在谈到的是建筑语言的抽象性的这个问题，那我藉由三个案子的例子特别来探讨这一个面向，
这是我在1992年啊参与这个228纪念碑的一个竞图案子啊，这个案子没有拿到，但是第三名。那纪念碑的案子，其实我个人认为是最挑战到建筑的这个所谓语言的啊，因为纪念碑是那么样的一个要怎么讲，那么简单的啊，它必须要用这么少的一个工具啊，或者是元素，但是往往纪念碑所要传达的背后，它的一个内涵啊，是相对的，是非常巨大的。所以这件事情是去考验到了刚刚我们一直在讲的建筑的一个建筑语言的问题啊，同时。假如是一个纪念碑，它不是用一种语言性的，用一种语义性的这个写实的符号来作为一个沟通的语言啊，它怎么样用一种比较抽象的一个建筑的语汇，和还能够去传达刚刚讲的一个像纪念碑它所要去传达的这个内涵，其实这个是非常复杂的。那基本上我们刚刚在讲啊，我们在探讨这个所谓建筑的本质的关系，我们并不想要用一种所谓局限性的一种我们后现代主义的这种写实的符号性啊，去作为一种象征或者是沟通的建筑语言啊，相对的我们希望借由一种比较抽象的关系呢，去还是能够去呈现这一个纪念碑或者建筑它所要传达的事情。但是在这里头当然也不免会有一些所谓象征的东西，所以像各位看到这一个设计的形式啊，当时其实除了这个比较具体我们看到的好像一个碑体啊，它是从地面上这个穿出来啊，所以故意有一个角度，它好像从地面上穿出来，其实当时当然也是在隐喻，就是说好像一个考古的历史，因为228历史就好像我们用在考古的一个手法，一个考古的现场所发现的一个历史的这个物件是一样的，所以希望它好像一个被挖掘出来的一个历史的这个遗迹的一个关系，或者是一个考古遗迹的挖掘的现场的一个形式的关系。那另外呢，当在这个碑体上有一个裂痕，这个是比较最写实的部分哈，就是说所谓历史的伤痕啊，这样讲的。那但是更重要的还是在一个抽象的空间的氛围哈，当时我是希望去模仿像在钟乳石的山洞里面我们所经验的那种，不管是透过声音，透过那个光线，透过那样的一种氛围所体验到的一种精神的状态， 我很直觉的我想要去模仿一个钟乳石山洞里面的这样的一种空间经验。那另外其实跟钟乳石洞也有关系的，其实当时这个设计是从声音开始的，是从声音开始的。我当时在想说这个纪念碑的空间，我希望人到了那边是听到的是水的声音的，但不是一般的水流水的声音，我是希望去模仿就是刚刚讲钟乳石的山洞里面那个钟乳石的滴露，有没有那个结露，它会滴在那个很深邃的那个山洞里面，然后有一种很空灵性的那种声音的回响，一滴一滴的露滴露滴下来的那个声音，所以当时其实我是希望去做一个这样的空间，所以我怎么样把人给引导到了这个地下，各位看到在这个地下的空间有一个很深的水沟，这个很深的水沟让这个环绕在碑体边缘的这个水透过这个墙有一个能够引导让它滴下这个
水滴的这一个一个一个算是一个这个有一个像木头一样的，就穿过这个墙，然后让这个水滴到这一个很深的，各位从这个左边这个剖面看到中间它很深的一个水沟，那希望听到这个水的声音这样子，那同时当然也在模仿一些教堂的氛围，像这些很幽微的光线，就好像刚刚在讲的钟乳石山洞里面的这种洞口的光线透进来一样，所以当时是在刚刚讲的，它并没有任何的所谓文字的碑文，但是希望透过一个空间的氛围，怎么去传达出我们对像面对228历史的时候的一种精神的情绪的状态，是这个样子。那刚刚那个没有盖出来，但是另外我在几年后我们在这个宜兰的228就也另外做了一个也是228纪念碑。那当时我把这个纪念碑是相对于刚刚说是立起来，这个碑是平躺在水平面的，当时刻意的把所有的这个空间都隐藏在这个地下，同时跟水也有关系，但是因为刚刚那个是1992年做，这个是相对于差不多有10年后了，10年后台湾还在盖228纪念碑，但是当时的大家面对这个历史的时候已经比较没有那么沉重的心情，所以相对于刚刚那个案子，其实这个案子诠释的角度有点不太一样，虽然还是有一些隐喻的历史在里头。那当时这一个纪念碑的这个名字呢，我把它称为澄净，澄就是清澈的澄的那个意思，净就是镜子的镜，所以基本上各位看到有一个水面一个水平面，上面的水像镜子一样反映了整个环境。当时它当然有一些隐喻在里头，因为我认为就是说其实我们所有我们在面对这个历史的时候，其实就是应该要像镜子一样的非常诚实的去让真实来呈现而已。我们面对不管任何角度任何一种历史观点政治观点的人，都应该用一种非常诚实的非常无我的那种心情呢去面对这件事情。所以我用的一个水面去隐喻这个镜子，这个镜子就是要反映一个真实的意思了。那同时我让这个水，其实各位看到就是这个碑体的边缘有这个缝，也有一个楼梯，人是可以走下去的，所以人可以走到地下的空间，这个水也会流到地下的空间。相对于刚刚的讲的这个滴水的声音，在这边是水瀑的声音，那这个水瀑当然有一些隐喻的意思，我们把这一个一些，其实我把它做成一个小小的展览馆或者美术馆，那把这个228的一些历史的记录的图像是做捐印在这个玻璃上面。那这个玻璃上面它的背后其实就是刚刚从上面流下来这个水的水瀑了，所以我们透过这些玻璃上面的图像也可以看到后面的这个水，而这些水就好像在擦拭在洗净这些刻痕在这个玻璃上面的这些历史的记录一样。那同时各位看到这些阳光照进来也把这个图像给印象在这个地上，就像底片一样。那另外在几年后我也又有一个机缘就做了这个景美人权园区的这个纪念碑了。它当时是称为入口意象，因为它是在景美的秀朗桥边，就是很不明显，所以当时这个文化现在的文化部了，就是希望就是说它入口比较明显一点，所以就本来是希望我去做一个所谓入口意象，但是我就把它当成一个纪念碑做了。那同时它因为除了入口的意象，还有后面他们有一个称为白鸽广场的一个广场也要做景观的一个规划，
那所谓白鸽广场，就是以前那这些政治犯啊被放风的地方，他们的操场啊、哦。那但是当我去看了这个基地之后，啊、虽然是分为两个地方的这个工作啊、哦，但是我当时我一看，我就说，应该把它做一个整体的规划。各位看到左上角的那一个图哈、哦，就是最上面其实就是所谓入口意向秀朗桥边的入口。那中间有一个建筑物呢，其实就是所谓这个军事法庭、军事检察署哈、哦，它最高的行政单位哈、哦，也就是前一阵子很红的那个曹总长哈、哦，他办公的地方。假如说他还在的话，啊、哦，就是军事法庭的那个最高行政长官哈、哦、的办公的地方，旁边就是那些所谓这个军事法庭的哈。哦，那后面就是刚刚讲这个广场，所以当时我就建议，就是说，因为本来他们要把这个旧建筑物给再利用，把它修复哈，当做办公室。我说在象征上不应该再重新修复它，然后再去做新的文化部的这个办公的地方。我是建议把它变成一个废墟的哈，就是说，也象征的，就是说我们这个对过去的这个威权体制的一个颠覆的意思。所以我反而是把这个建筑物给部分拆掉，拆除它的一些墙面楼板、哦、然后让这个所谓意象的这个纪念碑呢，从这个前面的广场一直穿过这个建筑物、哦、实际上是穿过这个建筑物的，然后来到了后面的这个广场、哦、所以虽然是一个入口意向，但是我把它做成一个纪念碑。结果这个案子在这几天他们说要重新刻字在上面、哦、那我们也提了一个案子，但是还不一定会被接受。就是说大家还是习惯就是说要有字、啊、就是他们就有包括受难者对不起，包括受难者家属啊，还有这个文化部啊，他们就写说这个所谓很抽象的纪念碑并没有文字的诠释，只是透过我们刚刚一直在讲的建筑的抽象的语言，不管是有所谓的象征也好，他们并还觉得不够哈，或者是说没有那么直接能够去这个表达他们所要的哈，所以他们现在建议说要有一些文字，要有一些受难者的名字要上去，啊，那我们现在正在伤脑筋要怎么做，哦，那别的建筑师也有提案的，那我不知道他会怎么提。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刚刚一直在讲的，就是说所谓抽象的语言。所谓抽象的这个自然的关系，还是必须透过语言的符号哈，所以人类经验的这种既定的语言符号才能够去传达的事情。但是建筑其实是存在跟自然的那个关系的啊，也不需要是透过一定是人为的这个所谓定义的这种语言才能够被表达。好，那其实这个案子，因为这个案子，我后来其实认识了在这边被关最久的那个施明德先生了。本来我不认识他，但他有一次去，他就很喜欢这个建筑，然后事后跟我讲，他说让他也想起了像这个犹太人在面对的那个哭墙。耶路撒冷的哭墙，但是哭墙还是很具体的，然后因为有这个墙的元素嘛。当时当然因为是要做这个所谓白色恐怖的这个人权纪念碑啊，哦，当然就利用了监狱他们看守所的里面的墙的元素来做。之外呢，当然也有刚刚的一些隐喻的关系在里头啊，但是。实际上就是怎么样去传达这一个那么我们讲说人权纪念碑一个白色恐怖，
这个关系到底是要去传达什么事情啊。但是像政治犯像施明德他们去了，就有他们的一种心情的一种要怎么讲，就是在精神上面一种契合啊，就多多少少是抓住了他们的一些很复杂的内在的一种心情啊。那同样的，其实我刚刚在讲那个228纪念碑，那个在1992年那一个也是一样，其实当时其实也引起很多的争论了，差一点我们那个案子也被拿去当第一名，但是后来还是没有哈。甚至各位可能不知道，最后现在盖在新公园那个其实是第二名的作品，因为第一名的作品也做得太抽象，是那个王维合作了哈，其实也做得很现代很抽象，也没有被接受哈，所以他后来接受了一个比较在所谓语言学上面或者一些象征的符号上比较是很通俗讲得很清楚的这样的一个设计啊。其实这个跟这些刚刚我们在讲都有关系哈。那我那个案子差一点也被因为第一名第二名在那里争论不休，所以后来他们本来是想说那就用第三名的好了。那第三名因为当时其实也不只是说这样来用第三名，而是因为第三名才是被受难者家属，就好像我刚刚讲说这一个案子别人可能没有感动，就是从他从这里面所得到的一种感动或精神上的共鸣哈，但是施明德先生却是有感觉的。但是同样的，在228纪念碑那个也是一样，当时因为我那个案子其实因为其中一个评审是那个受难者的代表哈，受难者的代表也选了我那个其实是第一名的案子。所以我刚刚在讲这个只是说怎么样透过一个建筑的抽象的语言的一个关系哈。那接下来我们来谈另外一个面向哈，就是说科比也在讲的，这是建筑跟光的关系哈。所以我说建筑是光的乐器哈，它也是一种凝固的音乐。而光呢，我这边讲啊，是说光其实是沉默上帝的手语了。这边我也许有机会再可以把它讲得更清楚啊。就是一个很抽象的，我们讲上帝其实也是一个很抽象的背景啊，一个整体性的存在。好，但是这一个存在，就好像刚刚在讲卢康所讲的这一个内在的存在之欲啊，它怎么样透过这个光而呈现的表现？所以我这边在讲说光其实就是沉默上帝的手语，其实整个这个所谓宇宙跟自然到我们自己的一个存在的关系都是借由光而呈现的。其实这个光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内在存在的一种具体的呈现，也有人讲说物质就是光，这是卢康还是科比讲的一样，这个等一下也许有时间再讲。而光呢就是宁静中的聆听，所以光其实在建筑里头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光包括所有的视觉艺术其实都是透过光的这个元素的一种传达。光不是只是一种形式的一个转介而已，光其实是就像音乐一样的抽象，它是能够唤起我们非常非常丰富而复杂的一种内在精神的一个关系。好，所以建筑它怎么样透过光的关系来呈现刚刚我们讲的建筑的抽象面的事情。好，那下面几个例子不一定很适当，但是多多少少跟光有关了哈。那刚刚钟老师讲的就是英歌陶瓷博物馆也是在1992年开始设计，但是2000年才完工的。这个英歌陶瓷博物馆也因为它这个陶瓷，因为它所要收藏的是陶瓷艺术，那陶瓷因为它是很趋近于自然的，我们讲它是很不是像一般的美术馆的这些艺术的作品呢，它是不经不起这个所谓阳光啊或者是风吹雨打的，所以当时在做陶瓷博物馆跟一般的美术馆就不太一样，我希望它是一个
跟外界的环境呢是非常穿透的哈，自然光也是可以渗透到这个建筑物里头来的，还有包括户外的环境都可以作为这个陶瓷的展示的这个背景。当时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很简单的背景的理念下哈，做了这个建筑。所以这个空间的特性，除了清水混凝土，当然也希望就是说，作为这个陶瓷它比较多的这种质感跟色彩变化的一个背景之外了，当然跟我们刚刚一直在讲的背景的空无性哈，跟它的一个空性的关系有关哈，来作为一个刚刚讲的一个背景的存在哈。那同时刚刚讲的，因为陶瓷的这个特性哈，所以也让这个博物馆充满了阳光，还有它跟户外的一个渗透的关系。那这边很快放过去是也是在几年之后，我做了后面的这个陶瓷公园哈，这个比较跟今天的议题稍微没有关系的哈，只是顺便放给各位看。那另外在花博的时候，在2008年，就是前几年台北市不是做了那个花博嘛，那当时他们对这个市立美术馆有一个增建的工程，主要的功能就是希望从这个花博的展览馆，从这个美术馆公园哈，就是圆山对面这个美术馆公园，希望能够直接进入到美术馆，所以他们有一个计划是要把这个市立美术馆整个翻转过来，就是它的入口要从北边把它改到南边的这个公园这边。但是其实我个人觉得这样的一个想法是不太适合的哈，就是其实这个市立美术馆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台北市的文化地标了哈，那我觉得要去改建这样的或增建这样的一个建筑物是要非常小心的哈，所以当时我也怀着很忐忑的心情来从事这个设计。那我觉得不应该因为这样的原因呢去破坏整个美术馆的一个架构。各位看到就是说，它美术馆的门厅本来在北边，结果他们居然希望在南边也有一个新的这个门厅入口，其实整个会把美术馆的动线结构哈都把它破坏掉哈，甚至还要牺牲很多的展览空间啊。当时他们是允许，就是我们把一楼的这个展览空间呢都可以把它穿越或者是废弃掉，拿来作为门厅或入口的关系啊。所以当时我并没有这么做，而是利用一个管状的结构哈，一个玻璃的这个管状的结构，其实同时当然也是在模仿，各位从这个图就可以看出来，就是在模仿这个或者运用这个原来的建筑的形式的元素，这个管状的空间呢，我们也用了两个管子哈，一个 L 型的管，然后把很技巧的把人呢从那个南边的美这个公园的入口把它重新引导，其实又回到北边，其实走我们这个充满阳光的这个玻璃的廊道，其实重新又走回到这个原来的门厅了，我们就只拆了这个美术馆的两片落地窗的玻璃，就把新旧的建筑物给连接起来，当时的施工也完全没有影响到美术馆的一个内部的运作。所以各位看到同时因为它的功能不像原来的美术馆，它必须要有封闭的墙壁，所以它是一个封闭的管子。那我们这一个作为一个门厅呢，跟一个穿廊，还有餐厅呢，当然，那我们就把它做成一个比较穿透的一个廊道，同时是一个管状的空间哈。我们利用一个网状的这个结构，把它变成一个刚刚讲的管状的结构哈，主要就是这个管子的结构，它可以跨越比较长的一个跨距，所以这个管状结构它其实跨越了45公尺长哈，它一个落柱是在这个左下角的中庭，另外一个落柱是在右上角的公园，啊，所以这两个柱子就把这个玻璃管子给撑起来。那因为这个管子的下面就是美术馆原来的地下室的典藏室，啊，它也没有办法去共构哈，或者是把重量给支撑在地下室的上面，啊，所以它是一个完全悬空的一个结构，
就跨过这个原来的地下室的顶板，啊，达这个45公尺长的这样的一个，其实就是一个很简单的设计哈。那各位看到就是怎么样跟新跟旧之间的一个对话。那借着这个，当然我也来讲说光的关系哈，因为它西边西晒，所以就有很丰富的这个阳光哈。同时，透过我们这个编织状的这个管状的结构呢，网状的结构，它就洒进来的这些光线的一个非常丰富的关系，也借由这个结构本身，啊，就作为一个类似遮阳的关系，去表现它这个阳光跟阴影的一个对比，啊，以及阳光在时间上面的一个变化的关系。各位看到这个左下角就是它这个悬空的结构哈，另外一个结构是落在这个公园里头的。这个地方其实现在被重新改装了了，哦，它被那个经济部的这个好像是什么台湾精品馆啊，就拿去当他们的展览空间，所以也把原来各位看到那个右边其实是就是一些寄物柜哈，哦，本来这个就是个门厅而已，那现在都被遮挡在他们新的装修的后面。那很快的另外一个案子，其实也同时我在这个美术馆的地下室哈，帮他们原来的地下室做了改装的。
我想应该是很一段哲学性的谈话，不晓得各位同学有没有办法了解。但是我想很多哲学性的这些问题并不见得一定是要从一些哲学家他们的一些观念去理解，我觉得很多即便是连他们也是从自己的经验去体验去体悟，就像老师说的，很多感官的一些经验给你的反思，它其实本身背后都有一个一个道理，或者是应该是一个比较高层次的一个中心的思想或结构在上面。那如果说你能够了解它，你就知道说自然其实它彼此之间的环节在你的生活上面其实是都你能够有所体悟的。不知道是不是稍微是这样子的一点想法。我想今天是史上最长的一次哦，我想各位同学留到最后应该是收获非常多吧。 OK， 那应该还有同学想要再跟老师彻夜长谈的吗？我看老师精神奕奕耶OK， 好吧，那我们是不是今天就老师就讲到这边？好，那我们就这边谢谢老师，谢谢。他写了一本书叫《薛西弗斯神话》，其实就在讲人类的存在性或者人类存在的状态。其实我们对于一个理想，当然是永恒的一种追求，但是我们也知道这个理想不是一旧可及的，或者是说我们在这个追求理想的过程，在现实的环境里头所必须要遭遇到的这个困难，但是我们怎么样朝着我们的理想这个永恒不懈的去继续的前进。其实就像艾略特他所讲的这句话，他说我们怎么样在这个理想跟现实之间，在动机跟行为之间投下我们的影子，其实我们的存在也就是如此而已。建筑师我们怎么透过一个一个的建筑的设计，其实也是我们投下的对我们所诠释的这个存在世界的一个影子。谢谢大家。谢谢建筑师。看你们好像坐不太住，后面才是最精彩的部分。其实我觉得我还蛮感佩建筑师的，因为现在台湾很多建筑师都不做公共工程了，但是建筑师其实是一直不断的投入在公共工程这个领域，也是我刚刚本来就很想要请问建筑师为什么会一直不断的参加很多国际竞图，不断的在我们很奇怪的一个评审制度，还有很奇怪的一个建筑官的一个操作底下永远得到第二名，然后还要一直走再走下去。那我觉得国际竞图基本上是可以成为一个议题的，再好好谈一下。不过今天可能时间有限，我想说把这个问题留给各位同学，有没有大家要趁着最后一些时间，快十点了，来跟那个建筑师问一些问题的，有吗？建筑师你好，就是我们这里有个问题，就是你那个台北228的那个纪念碑，然后你是说一开始是从声音发想的嘛，然后我们想问你是为什么是钟乳石的声音，是因为钟乳石洞的环境比较适合吗？
谢谢。还有吗？欸，趁着今天这个机会我有一个那个非建筑专业背景的朋友，他那天问我说，欸，为什么那个简学义建筑师很喜欢用清水膜还有 H 型钢，然后问我为什么，我说我不知道，没有想半天我不知道为什么，想说今天是不是刚好帮他问这个问题。
这个室内设计，因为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室内设计，但是因为这个当时就在想说这个餐厅要用什么样的一个形式的表达了哈，所以当时我就选了还是跟光有关的，因为市立美术馆它大部分展的是视觉艺术，那视觉艺术跟这个视觉美术呢，它其实跟光是有很大的关系的哈，所以在这边我还是在探讨光的这个关系，所以各位看到就是我借由这个不管很简单的就是这个我们讲色彩这个三原色哈，就是红黄蓝啊的这个颜色，以及它颜色的重叠产生不同的颜色的这些关系，这些色光啊，还有无色彩的像黑色啦、白色啦、银色啦，这些反射光啊，就是借由光本身呢的一个表现啊，来作为一个跟这个美术馆的视觉艺术的这个连结的一个想象，大概是这样子。那另外一个议题我们谈到，就好像陆康在讲的，就是说这个建筑哈，就是一个文化的建构了哈，就是我们内在的，刚刚我们一直谈到，就是社会跟文化的一个内在的一个外在的一个显像哈，就是其实建筑就是一个我们社会文化的一个模型哈，在陆康讲的一个建构哈，它也是一个集体沟通的场域了，所以借着这个议题，我谈几个谈一个面向，就是都市空间的问题。那这几个案子都是跟都市空间比较有关的哈。那也就是建筑它不只是一个建筑而已。所谓都市空间，当然就讲到人与人的关系，讲到一个都市性的啊，而不只是建筑一个个别的关系而已。啊，那这个是就是我们跟也许跟一些建筑哈，包括其实这几个刚好都是台湾所办的这个国际竞图下面的我们参与的作品哈。但是现在当然从这个国际竞图我们在选的一些案子，特别当然也都是注重一种就是比较所谓特别的形式的表现哈。但是在这个同时，我们在探讨的却是另外一个比较不是形式的问题，而是一个都市性的比较不是在建筑的一个形式上哈，跟刚刚在讲的这个反而就是形式上表现在它的实体上面的哈，但是我们在讲的是它的空的部分啊，也就是它这个空的部分也是作为一个都市空间呢，它怎么样扮演他的角色，怎么样提供这个空而作为一个都市的一个构成的一部分哈。所以在这个台中这个大都会哈的这个歌剧院这个竞图里头，我们其实最重要就是提出一个所谓户外的门厅啊，因为这个表演厅呢，其实它使用的时间都很短啊，在包甚至很多都是只是在晚上。所以他有很多的时间在白天的时候，这个空间变成是一个都市的一个背面啊，尤其是这些巨大的这些舞台的空间啊，所以当时我们希望就是说怎么样跟刚刚一样，就是怎么样去打破这个空间的边缘，同时呢让这个空间呢能够开放出来，变成都市空间的一部分。所以当时结合这个公园，我们有一个这个掀起来的一个皮层的屋顶作为空中花园，同时也变成一个户外的有棚架下面的一个都市空间啊，然后借由这个棚架的这个户外门厅的都市空间呢，开放空间呢，把这个三个不同的表演厅给串联起来啊，当时的想法是这样。那所以各位看到，就是其实我们都很少去谈到这个建筑内部的一个关系，而是在讲建筑之间的关系，也就是刚刚讲的这个它所形塑的这个户外的空间啊，以及甚至不是在建筑计划书里面所要求的这个室内的空间，它比较功能性的这一部分啊，而是延伸出来我们去探讨它跟这个刚
刚讲这个都市的关系了哈。所以同样在这个高雄的这个大东艺术中心，这个现在都完工了哈，的这个案子也是一样哈。当时啊，我是借由这个水母的这个意象哈，就是来讲建筑的这个边缘的渗透哈，就是建筑慢慢它应该就刚刚一直讲很多了，就是说建筑它不只是一个封闭的边缘的关系，它是慢慢不管是被自然的环境，甚至是被人给渗透的哈的关系。同时在这个南部的这种比较炎热的气候下，我们怎么样创造一个就好像在树荫底下的这个户外的空间一样哈。所以在当时在大东艺术中心这个净土，我也是就是做了很多这个其实户外的空间啊，就是利用这个户外空间的棚架啊，同时把不同的建筑的量体给连接起来。最重要的是这个文化中心，我们希望去创造的不是在建筑物里面所发生的这些行为而已啊，更重要的是一些市民在这个非正式的这个开放的都市空间里头很自然的发生的一些事情啊，才是我们觉得在一个文化中心里面很重要的一部分哈。所以大部分我们都是在讲这个户外的部分的关系。那很快的，我在讲另外一个进度，是在2009年我们做这个北部流行音乐中心哈。这北部流行音乐中心在台北的南港了哈，当时这第一名也非常炫，然后被称为这个所谓变形金刚。那它的一个户外表演厅不是可以这个在轨道上这个游动哈，所以虽然现在因为周边环境居民的反对，这个户外表演厅也不能做，所以现在变成一个封闭的一个室内的音乐厅而已了哈。但是当时我们在做的时候，除了我们对这个户外表演厅的这个声音哈，对。这个邻居都市环境的干扰有一些琢磨之外，但是我们最重要的其实还是在刚刚讲的我们怎么样创造一个都市的空间啊。所以因为这个基地非常特别，它是有700公尺长的一个基地，所以当时我们就用了一个700公尺长的一个骑楼啊，因为骑楼其实是也是台湾建筑里面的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类型啊。那它是因应这个多雨还有这个遮阳哈的一个需要。那这个700公尺的一个廊道串联了我们不同功能的这些建筑啊。那当时这个现在可能时间不太多，可能不能谈太多，就是那个所谓流行音乐哈，当时现在政府当然在北部还有南部就是各要做一个流行音乐中心。但是流行音乐界的人其实有一些反对的声音啊，他们认为说流行音乐的这个所谓生态，尤其是像我们讲社会地下音乐、左派音乐的这些，他们不认为就是说一个这个所谓音乐创作的群落哈，是这样子被定义的哈。所以当时我们也因为这样，所以我们比较用一种村落的感觉来做。来打破那种就是说被定义很清楚的这种要怎么讲，就是规划的空间哈，希望它比较像一种自然成长的有机的关系。那所以这里面当然就有不同的所谓流行音乐产业的功能，包括表演，包括这个他们的创作，或者是教育，还有文创的这些相对的关系哈。那上面一个比较大的空间其实被围蔽起来的其实就是刚刚讲的这个户外的音乐厅啊。那最重要的还是刚刚讲，因为我们最琢磨的还不是在这个个别的有功能性的这个室内的空间，而是串联起这些功能性的室内空间的这个所谓我们创造出来的户外的这个700公尺的廊道啊，也得一个超巨大的骑楼啊，把这些功能给串联起来。那我们也是当时也是在想象哈，就是说其实像一个所谓流行音乐中心，它所发生的这些有趣的事情，其实都不一定只是在这个室内的空间里头，而是在这个街道，在这个小广场，在这个廊道的角落等等哈，它所自
自然哈、非正式的发生的这些事情，才是更有趣的哈。各位看到就是一个700公尺的廊道，然后去串联不同的建筑，还有一个很大型的户外的表演的空间。那这是我们看到这个有一个特殊的一个结构哈，所创造出来一个半户外的一个廊道的空间哈。它每一个结构可以跨越差不多100公尺长，啊，就是100公尺只要2根柱子这样子。旁边那个是围幕墙的柱子，啊，它就是，是可以通风哈，可以遮阳，然后可以采光的一个像半户外的一个廊道，啊，这个是当时的设计。那这个是刚刚讲的这个户外表演厅，我们也怎么样想尽办法是让它可以隔音的哈，尽量不要把这个声音给传到户外的。这个所谓住宅区，因为住宅区，所以大家反对这个东西，所以现在这个户外表演厅就取消了。另外一个也是国际竞图，也是在前几年，那我们也同时也参加了哈。那这个是在高雄，现在也正在盖，也是国外的建筑师拿去做哈。那当时这一个因为是在爱河口，是在这个高雄港里头哈。所以我们也就用了这个海岸边的这个形式，这个像沿岸的这个沿岸被侵蚀出来的一种自然实跟虚的这些关系呢，同时变成它的形式之外，同时变成一个室内外的一个空间哈。那各位看到，那最重要是说，还是因应于这个南部的这个炎热的气候，我们怎么样还是注重在怎么去创造一些半户外的空间。哦、让这些刚刚讲的都市的活动、哦、还有非正式的这些都市的生活的这个行为可以自然发生，除了在这个既定的这个表演厅里头之外、哦、那这个也是有一个户外的表演空间、哦、那因为是在港口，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水上的舞台，这个舞台像船一样，它可以开到不同的海岸边、哦、那也因应它的这个旁边的一些环境的设计都可以变成不同大小尺度的一个表演的形式、啊、大概当时是这样想。那最重要还是刚刚讲，我们透过这个形式，就像好像这个被侵蚀的沿岸、啊、它所 产生的一些实跟虚的空间，那在这个虚的空间里头，它有遮阴有遮阳，然后、又可以产生这个户外的、啊半户外的这些广场空间，来让这些刚刚讲的、哦、就是除了正式的活动以外的这些都市生活的这个延伸的一些空间，各位看到。那另外很快的就是我们刚刚谈到一些社会性的、哦、一些、文化性的一个问题、哦、所以刚刚我在前面也讲，就是城市其实是集体心灵的一个显象，那我们的所谓机构，这卢康在讲的这个机构，是我们怎么样重新对这个我们的社会跟文化的一个反思了，对那个本质性的一个思考。其实各位可能不知道，就是其实在建筑界里面，建筑的教学里面，我们常常在举例的就是讲卢康在讲这个本质性的关系，讲这个机构的时候，他常喜欢举一个例子，讲学校。他说学校，我们在设计一个学校，我们在探讨的不是只是一个这个教学的空间的形式而已，而是要回到这个教育的本质了。这教育的本质是从哪里开始？是从一个人跟人，人的好奇跟人的问答开始。所以他说，学校其实学校的空间就是从一个树下的小孩，跟不一定是小孩，就小也许是小孩之间的这个互动啊，或者是小孩跟大人之间的问答开始。也就是说，我们做任何的一个
设计哈，或者是我们在面对这个刚刚在讲的这些社会或者是文化的议题，其实我们都必须要去思考到这个最本质的一个关系，就是说到底这个文化或者是社会它所存在的一个它应该要有的一个理想的关系。所以其实建筑多多少少都有一种理想主义的色彩，或者是说我们在建构一个未来，或者是在建构一个所谓理想的乌托邦，因为我们对刚刚在讲的这个我们的原型，我们文化或者社会的一个理想的原型有它的一种期待，而去建构我们的一个未来的世界，其实建筑的行为也就是如此。所以这边我们在讲说建筑就是一种集体的存在性的追求下的一个产物，或者是刚刚我们讲荣格所讲的集体无意识，就是我们怎么样把一个集体的一种所谓集体所在共同追求的这个所谓前面讲这个集体的心灵，它自然的累积起来的一个关系的显象。那这边比较具体的我举几个例子，刚好都是博物馆的建筑，虽然不一定是适合刚刚在讲这个面向所在探讨的，当然不只是这一类的建筑而已，但是博物馆其实是相对清楚而明显的，就是好像是刚刚在讲的，因为博物馆就是一个非常具体的一种文化的累积啦，或者是历史的一种积累的一个关系，它所要呈现的，或者借由一个博物馆，其实博物馆等于就是一个民族或者是一个社会呢，或者是一个国家，它对于自己的一个文化或者是历史的一个自我的一种呈现，也可以这样讲。所以当时我们在做这个台湾历史博物馆的时候，也在思考这个问题，就是一个博物馆除了它内在所收藏的这些文物，它的历史的一个记录等等，它的呈现去直接去表达它的文化历史之外，我们这个建筑物怎么样也作为这样的一个象征。那当然除了自然的，就是说建筑在当代性的关系它所很自然的去呈现的这个角色之外，那因为面对尤其是像这样的一个历史文化的议题，所以当时我们也在想说建筑除了刚刚我们在讲的很抽象的部分之外，我们是不是也能够藉由建筑的语言去找到一个象征。所以当时这个台湾历史博物馆我们当时给他的一个背景的故事的象征呢，其实就是渡海。因为我们知道台湾的民族其实都是经由这个渡海，不管是原住民啊或者是先后的移民呢，其实都是渡海而来，所以借由这个渡海的象征，其实就作为一个共同的一个我们历史记忆的一个交集。所以当时很简单，就是我们就希望说做一个渡海的场景，那因为这个渡海的场景就后面就衍生了所谓云墙、所谓昆生，还有所谓这个融合这四个主题，那分别但最重要还是这个渡海，就是为了这个渡海的这个场景，也就是入口的意象，我们甚至于做了一个各位看到右边这个很庞大的这个所谓云墙，其实它是150公尺的一个太阳能发电的一个构造哈。那其实当时我争取做了这个太阳能的构造，其实是希望把我们主体的建筑物给遮挡在我们刚刚所看到这个所谓这个入口意象的后面哈。那刚好借由这个太阳能板，它这些蓝色，它也同时反射天空的这个云哈，所以称为云墙。但最主要就是要作为这个所谓海的这个意象的一个背景哈，就是海天的一个这样的关系。那昆生其实后来因为没有钱就没有做，就是做了一个小沙丘在那边。
那后面的建筑群呢，我们就称为融合。其实融合就是用了很多的一个传统建筑的语汇，包括红砖的建筑啦，或者是这个原住民的这个石板屋，各位看到这个右这个左边的这个，或者右上角的这个，各位看到有一些这个石片的纹理，其实是我们当时就模仿这个原住民的石板屋，以及这个被撑起来的像甘蓝式的这个建筑，在模仿这个原住民南洋的这些原始的这个部落的他们的这种甘蓝式的建筑，等等，虽然它都是非常抽象，还是把它变成一个很现代的构造跟语汇，但是里面隐藏了一些故事在里头，包括刚刚讲的渡海，还有这个我们一个多元族群的这个所谓融合，我们把这个传统建筑不同，包括原住民的一些建筑的语汇给用在这个现代建筑上面来这样子，各位看到这个就是一个渡海的一个步道，可以穿越到水下，然后走到博物馆里头来。那太阳能的议题就先不谈，虽然现在被大家谈了很多，那当时其实我也觉得说，其实虽然是一个历史博物馆，好像是一个非常人文历史的，那为什么用了一个非常科技的这个太阳能板，其实是有它的一些象征在，因为我们觉得说要台湾历史是连接的过去，当然也存在于现在，当然也指向我们的未来，共同的未来，所以这个建筑当然除了一般的所谓我们讲绿建筑啦，对环境的照顾等等之外，我们也希望就具体的在这个能源环境的议题上面，我们也算是一个宣示啦，就作为一个历史博物馆，但是我们用太阳能其实是在宣示一些事情啦。那接下来也是一个国际景图，是客家文化中心，这个也都落成了。那当时我们这个案子其实很具体的，我们就是用一个圆楼，但是用一个比较现代的构造去重新的去结构，然后去构造它，它变成一个很现代语汇以及现代结构的一个所谓圆楼的建筑。那这个案子很可惜，因为当时也是第二名，所以没有盖起来。因为时间关系，我都不讲太多哈。那2010年，不好意思，我都讲了很多落选的作品，这是都是第二名的哈。那这个是在南部的这个科学园区，当时他们挖到其实台湾很重要的这个考古的这个文化层的这个遗迹的哈。我不是很记得，但是听说就是台湾最大的遗迹，其实现在就是在南部科学园区，那因为挖到这个史前的这些文物，所以当时他们就计划在这里盖这个博物馆，那我当时也是用类似刚刚讲的就是考古的遗迹，就是甚至把这个考古挖掘出来的现场就作为一个展示的一部分。整个建筑是架构在这个考古遗迹上面，所以它也像一个，我把它戏称为像诺亚方舟一样，它是被悬在这个空中的，最主要就是下面我们希望不要去破坏到那个考古的遗迹，各位看到的，所以这些空间的考古的空间呢，也变成展示的一部分，那这个一层一层其实就是在呈现那个文化层，我们讲那个文化层，那在这边总共挖到大概六个主要这个时代的这个文化层，在这个地方。那当时他们要求说要把这个挖到的文物都不能放在地下，因为他们怕淹水，全部要把它架在空中呢作为典藏室，所以当时也用一个很特别的结构，把这些典藏的文物把它吊在这个最高的空中，
那下面就是主要悬浮起来是作为这一个保存的这个考古遗迹的现场。那另外我举这个例子是一个殡仪馆的设计，我一直对这个殡仪馆这个很希望说有这个机会可以去重新改造它，因为整个我们在台湾的这个所谓殡葬文化，其实是我个人觉得是，虽然近几年是有一些发展，但是整个我们的殡葬文化其实是发展的很不好的，所以怎么样借由一个所谓殡仪馆，我们重新回来去探讨一个所谓生死学的这些相关的一些议题的，也是我们借由这个案子当时在想的。那这个案子因为最后也是没有盖，在台北县本来要改建的一个殡仪馆，后来就因为预算没有通过，现在就一直没有动。那我的意思是说，因为净土其实我们都是主动去参加的，尤其是这些公家的，也就是我们希望就是说怎么样透过这些公共的建筑，我们重新去思考一些公共的议题，是这个意思。那最明显的就是所谓都市更新的，所以在前几年我也有一个机会，就是在做一个都市更新的议题，但是因为这个案子当时也因为它规模够大，所以我就引进这个所谓生态的概念，所以我们同时希望它是不是一个单纯的更新而已，我们希望藉由更新其实是就是要怎么样去让我们追求一个更好的一个生活的一种环境，甚至一种生活的态度和生活的价值。所以当时我就引进这个所谓生态社区的概念，同时我们要做生态，同时我们要做社区，然后怎么样落实生态跟社区的精神。OK， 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讲太多。那最后用两句话我们来结束今天的演讲，那个，所以所有刚刚一直在谈，就是说其实建筑不只是一个我们很简单的一个满足居住的功能而已，其实透过建筑我们是在探讨一个存在性的问题的，所以藉由这一句话也来描述这样的一个心情，这是黑格尔所讲的，他说存在是万事万物的一个基础，人类的职责就是要看守这个存在，要做存在的牧者。刚刚也在讲说建筑师的角色也是如此，我们怎么样透过一个一个的一个建筑，或者是都市的一个累都市建构的一个累积，我们在追求一个更理想的一个社会，更这个理想的一种我们所认为的一种存在的状态，大概是这样。好，最后这个就不讲了。其实一直我们就是，其实这个图像就是薛西佛斯的神话，薛西佛斯的神话就是一个在希腊神话里头被天神惩罚的一个这个神嘛，薛西佛斯，那他被惩罚就是要永远的推石上山，但是这个石头推上山又会滚下来，推上山又会滚下来，其实这个故事被这个卡缪